来到大道城迪化街，可以看到许多南北杂货、干货与中药铺，也有很多精致的文创商家。新旧并存的商店街以及独特的建筑风貌，不管是拍照打卡还是逛街采买，总之就是很好逛啦。走走看看，来到这家中药行，生意特别好，我们就来问问老板有什么独门秘方能够让顾客络绎不绝呢？好，我们城市走读单元呢，今天来到陈天下这个中药铺。那听说这个老板已经要传承到第三代了，那我们就请我们的这位第三代的老板刘先生呢，来帮我们介绍一下这家店它有什么特别的地方，为什么可以传承到第三代，而且到现在生意都还是一直都很好。那我们就是请刘先生来帮我们介绍一下。嗨，你好，我是陈天下药食铺的第三代，我叫刘敏。然后我们陈天下药食铺主要都是我们是以中药批发商做起家，那我带你来逛一下我们门市好不好？像您走到的这一区啊，是属于比较茶饮类的，包含像很多各式花茶系列，然后还有像我们这些都是我们配的健康茶饮。所以花茶现在也是很受女性欢迎的。哦，不止哦，因为我们花茶是希望说它除了好喝以外，那我们身体也是可以做一些保养。对，譬如说像我们的红玫瑰花茶，它除了有玫瑰花的香气以外，它也可以做像烘焙啊，那它也可以像女生喝的话，对血液循环也会很好。对，然后包含像我们有桂花、洋甘菊啦，然后菊花，对，然后我们也都会经过农药的检验，那喝就是你要泡来喝，或者是你要煮来吃，都是很安全无虞的。所以这些原料都是可以让人很放心的使用。对，都是可以很放心的使用。对，然后又很干净，没错。然后像我们旁边这一柜啊，就是我们最擅长的就是我们的药膳包。所以你看，像我们这边药膳包就是有做出很多十几种不一样的口味。哦，就是现成的药膳包，对，就不用再去中药铺里面抓，就直接买回家这样子。没错，那像我做的药膳包，就是我就是故意配一个，适合一个小家庭的一个量，刚好煮一锅这样子。对，那我就是煮一锅，那无论你是一家三口、一家四口，都很适合去吃。对，那药膳包不用去想说，好像是以前传统的，就是说你要炖药、煎药的那样子吃法，不用那么复杂。那我就希望说你简单的用电锅去烹煮就可以了。用电锅吗？用电锅，或者是说你可以把它当成是，现在我们煮火锅嘛，你把它当成火锅的养生包去煮也可以，然后放入你喜欢的食材。是。对。那我主打就是说，除了要好吃以外，当然要健康。天气比较冷的话，像我们有一个招牌叫做益气补血汤，那它是属于比较温补。那天气冷的话，你去吃它可以，比如说第一个，防手脚冰冷啊，增强免疫力，对，然后促进血液循环，补气补血，那同时也不会说因为吃的太多而去燥热的感觉，对，那它的煮法就有很多种，就除了说电锅以外，然后当火锅的料理包以外，那我也经常跟客人讲说，你也可以，如果你是吃素的人，你就加一些素食的食材也可以，或者你单纯我只是想要吃面线，有没有？你用这个汤去做面线，再加简单的调味就很好吃了。然后像你看到的这一柜啊，也是我们卖的非常好的香料区。那我们这边香料有非常多种，那我们主打的就是说天然新鲜，我们自家研磨，所以您吃到的香料一定都是100%是纯天然，对。那都是自家研磨的，都是我们自家研磨的，所以很多我们客人来啊，他会，我要现在外面经，对，就是他们从外面经过的时候，他会觉得说哇，好香哦，可能有时候当天我们在磨白胡椒粉或花椒粉都有，对。那我们这边就是有配大罐跟小罐，也是适合说，我量可能没有那么多，对。那另外当然，如果说可能商家他们是在做生意的话，我们当然也是有那种大包装的。对，了解。你看，像我们这边有很多陈家上面都是有包一些小包装，适合一些可能家庭用的啦。就我的使用量没有那么大的客人，他们
他们就可以用得到。而且不要小看我们这些小包装的香料，我们都是有精心挑选过的。所以其实虽然是小包，它单价不高，但是它每一个质都很好。对，就是因为 我不喜欢有杂质，也不喜欢有那种坑坑洞洞的药材这样子。对，所以光是香料应该就有几十种了，对不对？对，其实还有更多啦，只是因为摆不下了。对，那所以我们摆出来的通常就是比较属于比较用途比较广泛的。然后比较、哦、还有一些秘密的配方要再私下询问。没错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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像如果说哎、欸、您在我们家上或在我们门市没看到的，你也可以跟我们直接询问也没关系。对，因为香料这东西其实很奇妙，它你一样的香料，你在做不同的料理，不同的温度，它所产生的气味变化也会不一样。哦、对。原来是这样，没错，就是我希望说，懂的人才知道怎么使用。好吃也可以跟健康画上等号，这样子，对。然后像我们这边的话，就是属于比较说蜜饯区，譬如说很多小朋友喜欢啊，或者是很多可能长辈他们喜欢就是吃一些蜜饯、橄榄啊，或者是水果干，都在我们这边。所以蜜饯的原料其实也是相当丰富、就是有干果类也有水果类的。对，其实基本上一些大家比较喜欢吃的水果类的我们都会有。那像有一些如果说它化学添加物很多的那些料，我们可能就不会卖了、对，那我们尽量都是说用天然的水果去烘干，对，然后就是好，其实你只要水果新鲜你就可以直接吃了，没错。你看，像我们很多，像我们橄榄也都卖得很好啊，包含像我们的招牌芒果干，还有番茄干也都很漂亮，有没有？对。所以光是橄榄就可以有好几种口味。对，像光橄榄我们就有中药黑橄榄，还有甘草橄榄，它有又有分油籽跟无籽的，那个口感都不一样。哦。对，每一种都有每个人的喜好。了解，所以其实油一般人会觉得无籽的比较方便啊。那油籽它的保留那个籽是有什么用、因为油籽跟无籽它的咬的感觉是不一样的。对，那无籽会比较软一点点，油籽会比较 Q。像中药橄榄它是属于比较偏甜的，那甘草橄榄是属于偏微咸的。对，口味都不一样，那各有各的喜好。对，像有些人就是我就是喜欢吃中药橄榄。对，不一定。那吃橄榄它有什么、对身体有什么好处吗？吃橄榄其实就是固胃啊。对，那主要当然是好吃啦，然后身体没什么负担。对，了解，这就是从古早传下来的健康的零食这样子。没错，其实只要关于一些很多古代他们的一些零食啦，还有一些像关于中药材比较接近的一些果干，我们都会卖。对，包括什么仙，你看像我们这边有八仙果啦，还有仙楂丸、松成丸，这些都是。像很多你还记得，像小时候我们可能不敢吃药，可能觉得药很苦，那妈妈都会让我们含一颗仙楂饼或松成丸去，让我们敢去吃药嘛。对，其实是这样来的。了解。你可以看一下我们地柜这边的坚果区。坚果现在也是大家也都是很养生，都是开始热门的在吃坚果。是因为我发现现在啊，其实大家对健康意识的抬头越来越明显，而且 越来越多人就是吃的健康，然后也有多运动嘛，对不对？所以其实坚果的需要一直都很大。那我们坚果就是基本上大部分所有坚果都有的，但我们也有大包有小包。那我们坚果也都是一定是要新鲜，绝对不能有像什么油耗味啦，或者是一些那种粉状，就是那种丑丑的这样子，我不喜欢。对，所以你每一包就是每一样的包装看起来都会很干净。虽然没有说过多的华丽的包装去装饰，但是我们一看就会知道说它的质量是怎么样，因为我们包装都是全透明的。所以这些坚果的来源就是、我们都会标在上面，像我们有很多像夏威夷豆就是澳洲的啦，杏仁果、核桃就一定是美国加州的。对，那也有，当然也有像看榛果是土耳其，对，蔓越莓就是加拿大，所以每一个国家我们会希望说你这个坚果在哪个地方最好吃最新鲜，那我们就会从那边去进。